说清楚。我说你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，是不是？你看你这头发掉的，都快光了，你在装这个事是不是？你还挡是吧？你是不是嫌钱过算了你？你还点他干嘛？你还点他干嘛嘞？给我汇钱上，给我汇钱，好好跟我说。太贵了嘛！我每现在自从买了这车之后，每天基本都是用电的，省钱。其实是你每周给我的加油钱啊！你看，钱都在这里。加油钱现在心思越来越多了嘛？